现在的分数呢，感觉冬雨哲呢都在落后了，怎么办？都是因为我啦。他重点还不少我打我。没有，还有刚刚真的好幸哦，还到我嘞。啊，加油，到你了。我要把分数拉平。我其实有静静的去观察他怎么 span。 那是不是公司工作人员很早就告诉你说有这个活动？对，所以你偷偷的去练习。刚洗工。臭豆腐，他跟我们说他不喜欢吃臭豆腐，好不好？你看，
这太会演了啦，我觉得你们可以是可以，我们一起合作。你好啊，你好，谢谢，我们一下再来拍第二个好不好？虽然你拍很多部戏啊，你们再花多点时间去拍拍好的戏啊。好啊，对不对？要有一天我们四位一起合作，我在吃山楂，你还会讲话吗？耶、yeah, ！今天终于跟董宇哲还有琳达、廖雨晴师姐一起打排球了。虽然我赢了，但是我觉得他们两个小孩子真的很好，很努力去，很用心去打这排球，然后看得出他们真的是很乖啊。那我希望说他们在台湾真的是大红大紫，好像在马来西亚一样，占领了所有的粉丝，这样子我觉得太棒了。活着，快乐不快乐？后来是要谢谢你寂寞，原本思绪终于能放空。不知我满是雪山，哈哈，没有人呐、啊？为什么没有人？原来我的歌不红啊，可以这样吗？我一定要家喻户晓。他唱什么歌家喻户晓？我知道了。这里遇到下雨时在月夜里来了唱不准。哎呀，你打，哎呀，你打，下一页。还需要谢谢你寂寞，温暖的思绪终于能放空，阻止我。不上我，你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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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猜猜猜猜猜猜不透我的心。请我遮住我的手，请你遮住我的手。我这样学生。你赶紧抽奖。老师好，同学们早。大家好。我们一起上学。阿巴卡巴，大家好，我是谢家健，来自马来西亚。马来西亚好。阿巴卡巴是马来人，马来西亚大家好，我是张老师。哇，恭喜最近刚拿下这个马来西亚影帝的头衔。哪一个影片？什么片子？这是马来西亚和新加坡合作的一部电视剧，叫做美食厨师。哦，对，讲美食的。哦，讲美食的。最后还是要谢谢你寂寞，温暖的思绪终于能放空，阻止我满身是伤，在人群里拼命逃亡。在很多活动上面，我们有很好的一个交流啊。然后我发现你是一个非常非常冷的一个人，然后但是我觉得你的音乐却是如此的热情，所以恭喜你啊！希望你这张专辑呢，在马来西亚，我们现在音乐人都知道了，就是很难大卖了。但是呢，我也是祝福你大卖，然后祝福你的音乐非常有影响力，可以到各个层面，然后让更多人听见。然后希望你在接下来呢，可以赶快呢，把你的音乐带到台湾、香港、内地各个国家去，让更多人听见。加油！温暖的思绪终于能放空，阻止我满身是伤，在人群里拼命逃亡，最后还是要谢谢你寂寞，终于我习惯一个人的。